大家好，这里是 Jeffrey Tech。随着9月的临近 ，iPhone 16已经进入备货状态。最近有消息称，苹果公司进一步上调了 iPhone 16系列的备货量。据苹果产业链公司人士透露，苹果公司对 iPhone 16系列的备货目标约为9000万部左右。另一家苹果产业链公司人士也表示，苹果近期确实略有上调 iPhone 16系列备货目标指引。另一方面，关于 iPhone 16的爆料依然在陆续放出。近日，有日媒报道称 ，iPhone 16粉色真机图首次在网上泄露，摄像头未垂直排列。日媒称，该系列机型的基础型号 iPhone 16的第一张图片首次被泄露。之前泄露的非官方渲染图像表明 ，iPhone 16背面将有2个摄像头，采用垂直排列而不是对角排列，这与此次泄露的真机图保持一致。虽然泄露此信息的 X 用户名气不大，但他过去曾准确曝光过索尼 Xperia 手机等信息，因此 iPhone 16的粉色真机图很可能是真实的。这位博主最后评价称，虽然没有看到 iPhone 16的全貌，但我是唯一一个认为这个设计与以前的对角放置摄像头的 iPhone 相比看起来有点廉价的人吗？ Jeffrey 倒觉得，外观美丑本来就是见仁见智的事情，对摄像头进行重新排布至少说明苹果设计师没有摆烂。不知道大家感觉怎么样呢？不过说到外观，科技以换色为本，大家懂的。比起粉色，更让人期待的还是 Pro 机型那惊艳的玫瑰金配色。今年，苹果再次将玫瑰金配色带回到了 iPhone 16系列上，这一经典配色以其优雅与时尚一直深受用户喜爱。此次的玫瑰金配色相比之前更加饱满，色泽也更加细腻，配合全新的玻璃背板设计，让整机显得更加高贵典雅。除此之外， iPhone 16系列在屏幕尺寸上也有了全新的变化。根据目前的爆料， iPhone 16和 iPhone 16 Plus 将分别采用 6.1 英寸和 6.7 英寸的显示屏，而 iPhone 16 Pro 和 iPhone 16 Pro Max 则分别采用 6.3 英寸和 6.9 英寸的显示屏。更大的屏幕不仅提供了更宽广的视野，同时也提升了观看视频和玩游戏的体验。性能方面，最近也传来了一个振奋人心的消息，就冲这，估计有一大半果粉已经按耐不住要冲了。据悉 ，iPhone 16全系列将搭载最新的 A18 芯片。这款芯片不仅在性能上有了大幅提升，同时在能效比上也更加出色。无论是运行大型游戏还是进行多任务处理 ，A18 芯片都能轻松应对。此外 ，iPhone 16系列的内存也将全面升级至 8GB， 为用户带来更流畅的使用体验。在拍照方面，也有了新的进展。据 DJ Times 最新报道，苹果将在 iPhone 16 Pro 中引入 iPhone 15 Pro Max 同款5倍光学变焦色棱镜前望镜头。报道称，目前苹果已经将模组订单交至大力光电和玉晶光电开始生产，这就意味着今年 iPhone 16 Pro 系列将标配前望式长焦镜头，支持5倍光学变焦。这一镜头的加入，让拍摄远景变得更加清晰稳定。同时 ，iPhone 16系列还将在拍摄算法上进行升级，夜景拍摄和动态拍摄效果将进一步提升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苹果使用的4重反射棱镜前望结构与安卓有很大不同。通过4次折射后 ，CMOS 依然还是平面放置在主板上，可以大大减少摄像模组的厚度，所以 iPhone 并没有像安卓旗舰那样有巨大凸起。但这样的设计有好有坏，普通安卓前望镜只需要1次折射，所以光线损失较小。而苹果的方案经过了4次折射，即便用上最好的材料，也难免会让光线在途中损失，这就导致最终传导至 CMOS 的进光量减少，让原本就不大的底雪上加霜。因此 iPhone 15 Pro Max 的夜景长焦表现都比较拉胯，远不如安卓竞品。而在更常用的3倍镜头表现下， iPhone 15 Pro Max 也明显不如 iPhone 15 Pro 上的直立3倍长焦表现出色，整体非常尴尬。希望苹果今年会进行改进。iPhone 16硬件方面的提升基本上就这些了，今年的重头戏也是最大卖点，还是在软件上。在今年的 WWDC 上，苹果带来了 iOS 18和1系列产品系统的新版本，并且着重介绍了 Apple Intelligence 相关的应用。在其中 ，Apple Intelligence 驱动的全息 Siri 更是吸引了不少用户关注。就在大家活跃跃欲试等着长线的节骨眼上，不出意外的话要出意外了，这不，坏消息来了。根据苹果官方介绍，在 iOS 18中，用户将能更自然地与 Siri 对话，新 Siri 可以理解上下文，因此在随后的请求中不必重复信息。Siri 可以与第一方、第三方应用程序深度合作，在屏幕上感知用户当前正在查看的内容，并能采取应用内操作。苹果演示了让照片应用编辑用户正在查看的图片， Siri 会代表用户执行调整。
这一系列的功能的介绍，可以说是将苹果 iOS 的优势和 AI 进行了较好的结合，自然会吸引不少小伙伴的关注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全新 Siri 是需要硬件配置的支持的。据官方介绍，至少需要使用 iPhone 15 Pro 或 iPhone 15 Pro Max。即将推出的 iPhone 16系列也将支持 Apple Intelligence。Mac 方面，用户需要一台配备 M1 或更高版本的 Mac。iPad 方面，用户需要一台配备 M1 芯片或更高版本 iPad Pro 或 iPad Air。有小伙伴问了，我设备是最新的，配置也达到了要求，升级最新系统可以体验全新 Siri 吗？答案是并不能。近日消息，马克·古尔曼在其最新一期的博文中透露，苹果公司不会在今年推出由 Apple Intelligence 驱动的全新 Siri， 该公司计划在明年1月开启全新 Siri 测试，并在 iOS 18.4 中推出正式版本。也就是说，全新 Siri 明年才会开启测试，在 iOS 18.4 版本中才会正式推出。今年即使购买了即将推出的最新的 iPhone 16系列，也用不上 AI 加持的全新 Siri。对于这个消息，有网友表达了不满，并称 WWDC 上的演示只是做了个演示动画，代码什么模型都只是起了个名，全都是期货。也有网友表示，当年的通用控制也是这样的。还有网友表示，应该是需要磨合测试。不仅是全新的 Siri， 马克·古尔曼还带来了 Apple Watch 系列的相关消息。除了 Apple Watch S10 系列机身将会更大更薄外，马克·古尔曼表示，在功能方面，苹果目前没有计划将全套 Apple Intelligence 功能引入 Apple Watch。至于新健康功能，之前的报道称 Apple Watch S10 系列将加入血压监测和睡眠呼吸暂停监测功能，带来更全面的身体指标监测。而此次报告称，苹果去年在这方面取得了一些进展，但后来遇到了一些严重的障碍，而血压监测技术在测试过程中达不到预期的可靠性，使得这些功能目前暂未达到可用的阶段。针对这些出现的问题，马克·古尔曼表示，苹果需要在9月份之前解决这个问题，或者找到一种变通的方法。苹果也可能会宣布该功能，但推迟到稍晚再发布，或者干脆完全推迟。就目前来看，虽然在今年苹果预计会在9月份带来一系列的新品，但是新品在明年甚至更久后才能体验今年发布的新功能。但就 AI 方面来看，预计还是北美地区首先体验，再逐渐推广。好吧，咱们还是先期待 iPhone 16的如期而至吧。那么 iPhone 16具体会在9月的哪天发布呢？这是过去几年的 iPhone 发布活动日期。基于这一历史数据， Jeffrey 预计 iPhone 16的发布活动将在9月10日星期二举行，预购将于9月13日开始，正式发售日期为9月20日。总的来说， iPhone 16系列不仅在硬件上进行了全面升级，在外观设计和智能体验上也有了显著提升，特别是那亮眼的玫瑰金配色，相信会吸引不少用户的目光。如果你正考虑换手机，不妨再等等，相信 iPhone 16会带给你不一样的惊喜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你对即将发布的 iPhone 16还有什么期待呢？觉得苹果这次的升级算有诚意吗？欢迎和我们交流互动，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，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